许多朋友常常询问，为什么我的幸福还没来到呢？收听昭仪幸福道，你的幸福准时到。Hello， 大家好，我是黄色公路。Hello， 大家好，我是恩恩。对于人生的路上，你或许跟我们一样，会感到迷惑，感到慌张。虽然生活还稳定，看起来生活也还不错，但是似乎不知道自己的日子想要什么。今天就和我们在空中与相关昭仪老师一同来聊聊。如何一起来走向幸福成功的路上吧。老师好。Hello， 两位主持人好，还有各位听众大家好。老师，我想要问你，就是你在幸福疗愈师这本书里面有讲到，就是有些学生嘛，就是做梦的时候会梦到你进去就是说教。对。那所以我看到这部分我觉得就是还蛮好奇的，就是我们每一个人是都可以进到别人的梦中，然后是不需要经过对方他意识的允许吗？可能不是这样说的，应该是说呢，每个人都有自主的意识，所以呢，当我的学生呢，他可能跟我可能关系比较好，也就是我们说的比较有连结的时候，那有的时候呢，他可能在某种内心深处，他特别需要我来指引他，或者是他觉得想要怎么说呢，想要跟我有所更多深入的探讨吧。那在他的梦境里面呢，就会呈现我出现的状态，那而不是说我进入他的梦境。哦，所以不是说老师你真的。这就是可能透过冥想或是什么方式，然后进到对方的意识中，然后去跟对方说教或是改变他的一些什么的。我应该没有那么闲啦。应该是说呢，在人性的层次上呢，我并没有这样有意识的去设定。也许我对我的学生呢是有关心的啊，然后呢有这样的一个状态在。那可是如果是我关心他的话，那会出现在我的梦中。好，就在我的梦中会告诉我这个学生的问题会怎么解决，那我可以有什么启发，会告诉我自己。可是当我的学生梦到我的时候呢，那并不是他把我牵引过去啦，召唤我过去，而是在他的呈现上呢，他对于我的这个渴望是更强烈的，所以会出现在他的梦里面。好，这是人性的层次。可是呢，如果是在灵性的层次上呢，那有的时候呢，的确是像我的一个灵性状态呢，就跑去我的学生的梦里面去告诉他。但是呢，当我的学生他如果他意识上清晰的话，那么他就会记住，他醒来的时候他会记得这些现象。所以一般来讲呢，我们会主要是看是进入谁的梦中，是以谁为主。所以如果说是以灵性进到对方的梦中的话，是代表说也是老师无意识的状态，是这样子。我应该是说我不是有意识的状态，我不会说去潜入对方梦中去做什么做什么。一般在我们疗愈科学的训练里面，我们是以一种不侵入的方式啊，就是不是去主动去推动什么，而是让它自然呈现。所以呢，在我跟这个学生的，比如说我们的个案的关系、疗愈的关系当中呢，它会自然的发生。好，所以我们一般不会说我是刻意的运用什么方式来操作这件事情。那在我们的领域，我们不会做这种主动的事情。那如果说，比如说我今天做梦梦到了一个可能跟我就是关系蛮好的人。但是可能我们的梦境不是那么好，可能我们是吵架或是打架。那这样子的，像是这样子的梦境，它也是跟灵性或是跟对方想要传达，或是我想要跟对方传达的讯息是有关系的吗？还是它只是纯粹就是一个梦而已？
纯粹就是一个梦而已。为什么呢？除非你是一个有灵修的人，或是你是一个有一个灵性启动的人，那也许某些梦境上面你能够意识上能够分清楚啊，它是什么状况。否则一般来讲呢，有可能是我们内心，像上次我们谈到过，我们内心的一个潜意识的一个表现，或者是我们情绪的压力。有的时候也许你表面上跟这个朋友其实还不错，但是你心里可能早有对他不满，所以呢在你的潜意识当中就出现在你的梦里，好像跟他有所争执。但是这个还并没有上升到灵性界哦，到灵性的层次来说，这是一个灵性的梦。所以一般来讲呢，我都会鼓励大家呢，你可以在梦里自由自在啊，然后你也可以告诉自己有意识的设定。可是呢，如果你可以让自己更轻松一点的话，也就是说你醒来你知道是一个什么样的，你记住了这个梦境，那么你轻松点看，先从你的情绪心理分析，先从日常生活，实际上生活面的事情，好，心理层次来做分析，而不要一下升高到灵性层次，那样子你会很玄奇，很无解，而且会把你呢一直勾引到这个玄奇的世界，却没有办法得到一个正确的解答。那这样子我觉得就会比较浪费我们的时间跟精力了。对，我想要询问一下，就是说老师刚刚有提到梦境，就是有因为我们潜意识而造成的梦境，还有另外一个层次，就是说如果我们可以用灵，是我们这个梦是也是属于灵性层次，我们怎么样辨别出我们现在做的梦到底是潜意识的梦还是灵性层次的梦呢？就像刚才我讲的，当你醒来之后呢，你要先去分析跟判断。比如说如果你梦到一个你杀人啦打人啦，哦，那你可能先想想最近是不是自己的工作压力很大，心理的这个紧张程度很高，哦，那有可能你会呈现出这种暴力的倾向。那要从自己，或者是第二种就是你跟某个朋友你梦到他了，那么你就可以想一想最近跟这个朋友的关系怎么样。好，我们要从这个现实的层面去做事件的分析。哦，那第三种呢，比如说灵能梦的话呢，那它就会有很多的讯息给你。比如说你第一次梦你不清楚，第二次梦不清楚，第三次你再梦到，哎，你发现你好像特别擅长做这种梦。像我以前我研究我自己也是这样子哦，一开始我想我是不是疯了哦，我怎么会这样梦到。那当我的这个个案学生说，哎，老师我梦到你，说我也会去分析，可是我不会直接告诉他很玄奇的话，说哎呀我进入你梦里了，哎呀我们俩有连结什么的。那当然我们关系比较好嘛，对不对啊，哦？那可能你今天听了我的这个声音，然后在这个电台节目上面你也觉得啊，尚文老师特别入我的心，哎，你搞不好你今天你回去你就做到梦了。我的很多学生看我的书听我的声音，他们都会梦到我。那我没有，我晚上不能加班呐，这样太忙了，对不对？我跑到大家的家里梦里面去，那大家想太多了啊。对，但是也许这个影响力对你是存在的。好，所以呢我们要反过来，因为所有的梦境的研究都是在研究我们自己。如果今天我们探讨梦境的话，那重点都在于说我们如何了解更深入的自己。所以在这样的联想跟分析的这个联想跟分析这样的方式呢，是必须要用到的。好，那第三种灵能梦的话呢，就是那有的时候你大概有慢慢的，你会从你像疗愈科学的观点是，你会从你的气场、你的能量场域，知道你有一个 astral body， 就是你有一个星光体。那个你的外围气场的这个体呢，那它比较活跃，所以它比较容易进入到别人的梦里，或者是呢进入到某个时空里，那这个是有可能发生的。但是刚才我讲过，除非你有灵性的启蒙启发，或者是你是一个灵修的人、修行的人，否则这个部分呢是不太可能会用在一般人身上，顶多会用在跟你好的亲人家人。比如说有的人会说啊，我爷爷过世啦，我梦到他，对不对啊？或是哎，我叔叔很多年前已经过世啦，我梦到他，顶多是这样亲人的连结。那这算是某一种灵能梦，但是一般大部分情形来讲，80%我们在做这样分析的时候呢，都只是内心情况的呈现在我们的梦境当中。像个预言，像个启发，像一个讯息要你去思考一样，它不会血淋淋的，就像看电视剧好像演出这个剧来让你知道结局是什么，它不是这样的发生，但它有一些讯息。那每个人启发自己的灵性的讯息方式都不一样，所以如果
回到刚才我们讲的，假如你擅长去做这样分析的话，你的灵性就会有意识的提升。了解，这样明白吗？哎、对、嗯。那如果你一开始就给他一个好像灵能梦的话，那你的境界就上不去了。可是因为这些的状态都是跟你有关，对不对？不是完全跟别人有关，除非你今天梦到个大地震、水灾什么的。那我们先拉回来到我们的个人，就都是跟我们自己的状态有关，跟我们心心念念想的事情有关。所以如果你擅长分析跟去解构你的梦境，去理解的话，你的灵性就会提升越来越快，那么你就会有机会呢，很快可以到达灵能梦的阶段，这也是修炼的过程。嗯嗯了解。像刚刚听老师在讲梦境，其实一般如果是没有灵修的人的话，他们其实大部分应该都是就只是梦而已嘛，那除非是你有灵修的人，你才可能那个梦是有讯息的。然后我就突然想到一件事情，是因为我觉得那应该也跟压力没有关系，但就是有的时候以前会有几次会梦到那种可能是你的国小同学，你根本就没有在跟他联络，可是你梦到他出事了，就是那种可能出车祸，对，很多人常有这种情形、哦、然后每次我梦完我就心里想说，我这个我是在梦里诅咒别人吗？然后就觉得哇好可怕，他怎么那么衰，刚好被我梦到，而且重点是根本就没有再联络的人。其实我们讲灵修是什么呢？灵修就是更细微的去觉察到自己嘛，对不对？所以如果你细微的觉察到自己的意念，自己在想什么，比如说你其实就是说，哎，我怎么诅咒别人，然后给自己下一个负面的讯号。那我们在所谓的灵修的过程也要去觉察到，哎，我应该要光明一点想啊，还是我是不是有思念这个朋友啊，还是说我曾经可能跟他有什么不愉快的事情没有解决啦，哦，我们去往这个方向去思考，然后去把它解套。那这个解套的过程也是疗愈的过程啊、哦。那这种疗愈的过程呢，你就会发现你越来越轻松，你越来越没有好像欠人家人情债啊，欠人家金钱债啊，哦，类似这样子。所以你的梦就会提升的越来越快。所以灵修在修什么呢？修你的灵性。那无非灵性也是来自于我们的言语行为，我们的意念。所以梦境它其实是一个非常，在修行界来讲，它是一个高端的灵修人在做的事情。在古代呢，它是真的是很上乘的、上流的这个灵性的人士呢，才能透过梦境去做某些修炼。好，那可是现在我们的确呢没有那么的上乘，可是透过这样的去觉察的过程当中，你也在修，所以呢这个梦就会变成把你提升很快的一个怎么讲捷径吧、哦、我们可以说它是捷径。诶，我听老师讲完我就觉得这样感觉好像人类在退化的感觉，怎么以前的人是比较上层的，然后比较能够就是透过梦境来灵修，可是为什么现在的人反而比较不行？是退化吗？某个层次也许是是退化，因为我们的生活呢越来越进化了哦。你看我们的科技，对不对？人工 AI 智慧都快要胜过人类的人脑智慧了。可是实际上呢，这个退化是因为我们跟自己的退化，好像退行了。也就是说，我们跟自己的这个亲密度越来越低了。我们大部分的关注力跟能量场都是关注在外界的事情啊、谁怎么样啦，别人呢、啊，外界啊，大家怎么看我啊，哦，可是我们却忘了去往内去整理我们心里的家。所以其实人类把关注力放在很多是外在的这种啊、权力欲望啊，世界的美好啊，外在别人看到的一切，但是却跟自己断了线。那跟自己断了线是什么断了线呢？首先最简单就是跟自己的感觉感知层面断了线，这才就是这是真的是退化了。古人因为没有那么多外面的吸引力跟诱惑嘛，那他只能专心内在啊，然后他没有那么多的引诱啊，不用打开手机每天看着追剧，对不对？他没有那么多滑手机聊天哦、嗯、那他呢就只能去专心在他的内心世界，或者是他跟天这个自然界的关系，所以当然他的专注力是不一样的。所以古人可能往内专注，而我们现在是往外专注。所以你说他是进化还是退化呢？如果就灵修的观点，他是退化的。嗯，了解。所以我们不能吸收太多资讯。我们可以吸收，不能一天到晚滑手机。
啊呀，其实还真的是哦，但没有办法，对不对？我们现在也需要这些工具，可是我们可以透过灵修的方式来把日常生活过好。比如说，你时间到了，你就应该休息；你时间你滑完手机，你很多或是你追完剧，很多剧情就不要一直在脑海翻滚啊，不然你就会做到这个剧情吧，这种梦吧，对不对？在清宫剧里，你可以活到第几集，类似这样子哦。所以其实我们脑海中放了很多很多的杂讯。那这些杂讯呢，也会刺激我们的脑神经，让我们晚上做一些乱七八糟的梦。因此我们是需要把它分辨清楚，那你才会知道，哦，原来我做的是灵性梦，原来我做了某些呢，它其实乱七八糟的一般的什么杂讯梦这样子。嗯哼，诶，老师，那我想要再询问，比如说假如今天我是一个灵修人，那可能我在乎的家人或是朋友他们没有在灵修，可是我希望能够帮助他们，那我是可以透过梦境的方式来，透过有意识的方式来，比如说透过梦境来表达一些可以帮助他们的话，或是劝他们什么之类，然后带领他们提升吗？如果恩恩提到这样的问题很好，但是如果我们用梦境的话，就等于说对我来讲是绕远路了。为什么？其实可以不用在睡觉的时候做，你可以清醒的时候有意识，像这种表达就可以有意识的时候呢，传递你的意念去给对方，而不用透过梦境。因为大部分的梦境其实我们是无法掌控它的，所以呢，刚才我讲过，除非你是到修行到某个阶段，否则其实你是很难去掌握的。你今天要跑去哪里，你现在要做什么，你其实根本无法控制它，你只能有讯息给他，希望是哪个导向。那所以其实为什么要绕远路呢？明明走路那就在我家隔壁，结果我还要去搭了一个飞机再回来，其实不需要的。所以如果你是对家人，你要对他有所帮助，你可以呢就是有意念的去传递给他这样的概念，想到他的时候想到美好，祝他幸福，祝他成功，然后呢去祝福他，然后希望他跟你一起呢享受这种灵性提升的快乐跟觉悟。那你一直散发这样的信念的时候呢，那这个电波他也是会收到的。那如果你有灵修的话，那就太棒了，因为你的磁场电磁波会更强大一点，你会比一般人要来的电力强大，所以你可能是5G 了，你家人还在2G 里面，然后呢你的速度很快，你就可以直接传导给他。所以如果是这样的话，不如有意识的去做，那会更好一点。嗯，对，因为我发现其实很多人都有这样的问题，是他们可能很在乎身边的人，可是可能因为太亲近了，所以你有些话反而更没有办法说，因为可能越亲近，然后对方可能就会越抗拒或者是怎么样。所以如果透过意念的方式，其实你不需要直接在对方面前明说什么，不用，你可以透过意念的传递。 对，那如果呢，比如说有一种情形是可以透过梦境，比如说跟你的小孩，跟你的另一半，他会睡在你旁边，对不对？或是你的父母，你可能在他们睡觉的时候你可能会看得到他们。那如果比如说是另一半睡在你旁边或是小孩的话呢，你可以趁着他睡觉的时候呢，你有意识的清醒的传递给他你爱他的讯息，这个直接传导呢也是非常棒的一个做法。可是对方可能已经睡着了，在他做梦的时候你传递这样的意念波给他，那也是一个很好的做法。也是因为对方处于一个比较放松的状态，就比较容易收，就是收到这样的能量，是这样子。对对，可以这么说。嗯，那如果我们要传递这样的意念的话，我们是不是要先冥想或是先静心的效果会比较好？如果对于灵修喜欢讲身心灵修炼的人来讲呢，经常去做这样的练习是最好的，最好是持续性的去做冥想，好去做这样安定身心的一个练习。那如果你的磁场呢，能量场域稳定到一个程度，比如说你大部分时间是心生喜悦的，也就是说你的能量光芒呢，它是稳定的，它不会一下黑暗一下光明一下情绪波动很大。假如你到了这个稳定的情况，就不需要冥想再做。
但是如果一般来讲呢，不是那么稳定的话，都建议是稍微把自己安定一下，或者是比如说你在陪着小孩子的时候，或者陪着另一半的时候，那你至少你深呼吸一下，把自己调息到稳定，中医年播的时候也是可以的，你并不需要去，那等一下我打坐30分钟回来，然后我再传送给你，那其实不太需要这样。所以有的时候简单来讲，就是说呼吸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立刻的方法。那如果呢长期来讲呢，冥想呢是非常好的一个锻炼的工具跟方法，那都是非常推荐的。老师，我想要再请教一个问题，就是说很多人在做梦的时候都做一些很恐怖的梦啊，焦虑的、奔跑的、追逐的、逃亡或是掉下悬崖的，那有没有办法可以让我们做梦的时候尽量梦到美好的事情？因为毕竟刚刚有提到说做梦是跟我们自己的潜意识在做连接。有方法。其实很多人都有这种问题啊，就是那我会先讲一下心理成因啊，就是说当你做到这一类梦的时候呢，你一定你的内心深处呢一定有那种紧绷焦虑的习惯。好，那也许你暂时想不出来，有的时候大家会说没有啊，我其实我这样很好啊什么，可实际上呢在我们的内在里面呢有一个隐性的一个习性在那边，好，一个模式。所以呢你并不需要马上知道它是什么。假如你想要练习的话呢，比如首先你想让自己睡得好，那我就会鼓励呢，比如说在睡觉前先躺在床上啊，然后放松身体。好，这个是一个很快速有效的方法，那让你的身体去放松，告诉你自己的身体说呢，我没有什么好紧张的，我每一节都在放松。好，那特别是你的心，就是心脏、胸口的这一块，上胸部、胸口跟后面的后背部，就是后胸口的地方呢，你一定要记得就是平躺、平贴在你的床面上。让它很踏实的呢稳稳的贴在床板上面哦，然后告诉自己的心说呢，其实没有什么大不了的，因为一切我都是安全的。好，所以呢我现在躺在这里，你看我被支持得很好。所以你要让自己的心有一个踏实的感觉，然后放松。那刚才我们讲过，就是我们讲深呼吸啊，所以呢你可以呢用这样的方式呢先来疏解。可是如果你经常这样练习的话，你有一天你会忽然那个种子萌芽的时候，你会发现说原来你在焦虑什么，这个时候你就会找到那个点。好，就像我刚才说的，就是其实梦境是灵修一个很棒的一个入门的工具啊，也是一个捷径。所以呢你经常这样去实验的时候呢，你有一天你忽然会忽然开朗说啊，原来我在担心什么啊，原来我一直很焦虑什么。好，比如说常梦到考试，对不对啊？一直在被考试，那所以这表示说他有可能呢，在这个社会评价成就上面呢，他是很焦虑的。好，他希望有好成绩，所以呢，久而久之呢，形成一种心理压力。所以以后长大了之后，虽然不在学校考试了，但是呢，依然在学业的在工作表现啦，甚至在竞争男朋友或女朋友的时候呢，这种各种的竞，只要有竞争的时候呢，那个压力就会自己在身体形成一个反应讯息。那这个反应的讯息呢，这个生物的反馈给你的讯息，那么就会在你的梦境里呢变成一个梦的样子出现。好，那所以呢其实这个是一个非常值得大家去研究的，因为我研究很多很多这种梦境的个案案例哦，那我发现呢大家都有一个点是卡在那里，就是那个紧绷哈，那个焦虑，在焦虑什么？好，有的人焦虑生存，有的人焦虑没有爱，有的人焦虑什么？焦虑什么啊？那其实那个点，如果你一旦打开的时候，从此你的梦呢就会开始改善了。嗯哼，好。那我们今天非常感谢上官昭仪老师跟我们分享说怎么样在梦境呢去表达自己，然后跟帮助别人。那我们谢谢上官昭仪老师，谢谢老师，谢谢大家，下次见。